这台13万公里发动机冷车启动的时候，啪啪啪的异响。那么我们拆下来发现这时导链轨上面的碎片已经碎成这样子了，这个肯定是要换一套正时导链板，然后重新安装可以解决问题。你看一下年轻人的腰好不好？趴在这边干。同样的一台白色的凯宴3.0的跑了12万公里，发动机后端盖漏油漏得非常严重。那么我们拆下来，顺便把这个正时链板也一起换掉，因为公里数差不多了。你看，轻轻一下照样断掉。所以说这个换要提前去预防它。00后腰好屁股翘。这台也是冷车异响，然后呢，发动机故障能量我们电脑检测了一下，正时偏差了18度。还有报了一个 EGR 阀堵塞的故障，它是一台混合动力的，这是一个通病了所以说我们把发动机整个掉下来，通两边的 EGR 的那个通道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挖煤。刚刚我们前面那台车子就是去年刚修的发动机后端盖漏油，那么今年发动机后链板又异响，所以说我们10几万公里的车子建议如果有处理这个后端盖漏油的话，一次性把这个链条导板一次性更换掉，那么就避免了去年修漏油，今年搞链板重复修复了。